陈姓女骑士躺在加护病房，还在昏迷，亲友透过群组视讯替她加油集气，也心疼流泪，希望人早点清醒。陈姓女骑士才28岁，遭到闯灯的休旅车撞上，全身多处骨折，肝脏撕裂伤，昏迷指数6。肇事的休旅车驾驶乘客总共6个人都是逃逸移工，撞人后还肇事逃逸。路边，然后开始下车跑。6月2号下午5点多，车祸地点在台中龙井中华路3段中山中路2段路口，后车行车记录器拍到逃逸移工开着休旅车撞上陈姓女骑士后，车子就偏移到路边，接着全部的人弃车落跑。他已经移送到那个彰化移民署的地方了，以后要去怎么进行这一层赔偿的部分。警方补充，当时6名逃逸移工的休旅车直行中华路3段，陈姓女骑士是中山中路2段西向东，结果移工闯红灯撞上了女骑士，汽车逃逸后，警察逮回4名移工，结果发现负责开车的人还确诊。为什么这些可以这样去？没有限制，他能有车子可以开。车子来也又从哪边来？陈爸爸无奈，女儿和男友交往10几年，原本预计6月23号生日当天就要登记结婚，结果碰到意外，宝贝女儿还没醒，肇事者又是非法逃逸移工，车主是外籍配偶，家属痛批非法移工在台湾违规肇事，两手一摊，根本无法负责。警方补充，已经联络了休旅车越南籍车主，到底是出借车辆还是用人头户买车，需要厘清。但一场车祸让原本应该幸福美满的准新娘还躺在病床上。TVBS 新闻武汉罗欣台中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